冬天呢，您的爱车底盘出现过这种声音？吱嘎吱嘎的异响声，听起来非常的闹心。还有一种声音，咱们再来听一下，走颠簸路面出现着咣当咣当的响声。对，就是这种响声。老铁们，你们的爱车有没有这种声音？今天呢，我再次告诉大家，您的底盘呢出现这种声音呢，千万不要盲目的去更换任何配件，咱们只需要更换一个平衡杆的开口胶，就能把这个问题解决了啊。下面呢就是更换全过程。这台车呀，来自辽宁锦州的一位大哥，在当地检查呢，要把4根减震器以及下支臂啊，全都给他重新更换一遍。经过我检查呀，这根减震器呢是原车的萨克斯品牌的减震器，是轻易不会损坏的。我的维修理念就是啊，哪坏了咱就修哪，不给车主啊多换任何一个配件。咱们今天呢，只需更换一对平衡杆的开口胶，就能把问题解决。之前呢，我们听到的声音是2种，一种啊是吱嘎吱嘎响，一种啊是嘎噔嘎噔响。这些毛病呢，都是走颠簸路面啊能呈现出来的。其实呢，都是这一个小胶套啊捣得怪。由于啊这个开口胶套啊时间太长了没有更换，这个平衡杆呀里边的杆啊已经磨有点细了，但是呢它不影响使用。咱们就说啊，有多少老铁呢因为这一对平衡杆的开口胶损坏了，更换了减震器啊、方向机啊以及底盘的所有配件，花了多少的冤枉钱呢？平衡杆开口胶新旧对比，咱们看看这个新的胶套和旧胶套，这个旧胶套眼得有多大呀？比这个新的胶套呢大出1倍。所以来说呀，咱们看这个东西小，但是这个东西啊压千斤呐。在这里啊，我郑重的提醒老铁们啊，你们的底盘出现了异响声，首先你先看平衡杆的开口胶。修车呀必须找准价，千万呢别遇上黑心修理厂啊，因为2个胶套的问题呢，把你底盘配件呢全都换了一遍了。我发的每一条视频呢，都是啊从故障现象到维修过程，以及呢维修完毕把车辆问题解决了，把这种视频呢呈现给老铁们，就是啊为了让你们修车呢不走弯路。看到这里的老铁，我这种维修方法你们满意吗？在这里啊介绍一下我自己，我是一名做汽车维修正能量的汽车修理工。老铁们，你们的爱车如果有问题困扰着你们呢也可以随时来咨询我。不管呢你们是不是我的粉丝，我都会为你们的爱车排忧解难。其实呢换平衡杆开口胶很简单，但是啊有的黑心修理厂明知道是开口胶坏了，他不会给你换，直接你把底盘所有连带配件、减震器、下支臂包括方向机全都给你换一遍。这样维修呢毛病也能解决，还能挣了一大笔钱。下面呢咱们来试一下，看看有没有之前的异响声了。逛动平衡杆开口胶的位置呢一点间隙都没有了，一点晃动也没有了，问题咱就解决了，而且呢是以省钱的方式。车主大哥呢也是露出了满意的笑容，说呀真是不枉此行啊。